欢迎回到江峰世界，朋友们好。还记得20大闭幕式上，满头白发的胡锦涛被强行架离会场，坐在旁边的胡春华只能双手抱胸，任由镜头记录下他近乎绝望的隐忍。那一天，所有人都以为这位曾经的接班人已经彻底社会性死亡，注定要在政协的冷宫里烂掉。但就在这几天，中南海大管家蔡奇的办公桌上，那份增补政治局委员的名单上赫然写着那个被尘封了3年的名字胡春华。这是一记无情的回马枪，等于指着习近平的鼻子说，你当年费尽心机打下去的人，现在我们要一个一个堂而皇之的重新抬回来。配合着军委内部正在疯传的4-1空军夺权名单，以及温家宝讲自由与平等的旧录音，一场由拿枪的将军和元老院联手设下的权力围剿，已经悄无声息地逼近了中南海。那个在德州麦田里神色孤独的老习，到底还剩下几张牌可以打？这2天军队的动静大得有点不正常，有人把前总理温家宝2012年在清华大学的那段旧演讲翻了出来，别的不挑，就听其中几句。一个当时还在任的中共总理嘴里说的是人生而平等，每个人在尊严和权利上都是平等的，自由不是一个空洞的概念，而是言论的自由，信仰的自由，是基本权利的实现。这段压了14年的录音，这几天像长了翅膀，在军队和体制内疯传。另一件是军委机关悄悄出了一份提拔名单，5个最核心的调兵岗位，一个给了一向被冷落的海军，剩下4个清一色全是空军。这5个位子，政治工作部、后勤保障部、训练管理部、军委科技委员会，最后就是联合作战指挥中心。这5道闸全是军委直属的要害部门，大部分都落到了空军手里。熟悉中共军队的人都门清，空军这一脉是胡锦涛和那位退下来的老军委副主席许其亮经营了整整20年的自留地。这几年大清洗下来，能稳稳提上去的2位上将杨志斌、韩盛炎就是空军的，他们都是胡锦涛人马。要看懂为什么这么多胡锦涛人马走上了军委机关领导岗位，你得先回头看一件事儿。今年春天，习近平在红山口把这群手握重兵的将军得罪到了什么份上？4月8号，国防大学礼堂里头坐着的是整个中共军队的顶层大脑，几百个人，清一色的上将、中将、少将。习近平亲自出席，发表了充满肃杀的讲话，宣布全军高级干部专题研讨班开班，然后这帮人就被关在里头，一直关到6月16号，整整70天。你算算这笔账，一个能调动几10万大军的战区司令，一个管着几百亿采购的装备主官，把活一撂，在国防大学里关足70天，这点空当足够组织部门看清你的材料，足够纪委摸清你的底细，这妥妥的是冲着军中实权派来的，就是要隔离审查你70天。更让这帮老将军咽不下去的是，这70天他们是怎么被当众扒掉脸皮的。每天天不亮就得在刺耳的哨子声里爬起来，不许带秘书，不许带警卫，在操场上集合，像新兵蛋子一样练队列，走正步。走完正步还得扯着脖子背入党誓词，大声唱3大纪律8项注意。你品品这画面，一个手握核按钮的战区司令在清晨的寒风里跟着教官的口哨喊：第一，一切行动听指挥。这是一场精心设计的服从性测试，就是要打掉你的山头傲骨，把你重新摁回小兵的位置上，看谁敢露出半点不服。光羞辱还不算完，后面跟着的是真刀真枪的政治勒索。这群将领按照军事行动、政治工作、后勤装备、科技、国防动员几个口子分组，每个人都得亲自写一份自己那摊子的腐败风险清单。说穿了，这就是被逼着写字手交代你过去这个口子是怎么藏钱的。你不写就是不忠诚，你写了，你的命门从此就落进了军委纪委书记张生民的抽屉里。
最诛心的是，台上还摆着违纪人员的忏悔材料，名字虽然抹了，可台下谁不知道？那上面签字画押的，正是前不久刚倒台的习家军内阁何卫东和苗华。看着这两位曾经代习近平执掌军中生杀大权的大佬的忏悔书，台下这群将军心彻底凉透了。升得越高，死得越快。高级将领那个位子是张装了定时炸弹的电椅，于是就有了最经典的非暴力不合作，大家都装病装无能，用一种合法的挑不出毛病的态度疯狂倒苦水。军报自己写了，结业那天是16个学员代表上台汇报学习体会，查问题差距，讲了许多自己的话，接地气的话。可你把这话说白了，那不就是几百个手握重兵的将军关了70天，临了上台讲的全是查出来的问题，一肚子的苦水，资金被审计卡死，没法练，装备天天查天天改，军工厂不敢交货。这根想整顿军纪的政治皮鞭，被将军们用无穷无尽的困难生生泡成了一根软面条。到了6月16号结业那天，真相全摆出来了。开班那天习近平亲自去了，结业这天他人没影了，出来收尾的只有张生民一个。习近平敢去吗？他开班那天去是去立威的，是去发号施令的。可这2个多月下来，他心里清楚，台下这帮将军他收服不了。这场政治车祸的现场，难看到解放军报硬是憋了整整8天，一个字都不敢报。结业是6月16号，稿子拖到6月24号才登出来。中间这8天，宣传口就干一件事，把车祸现场重新化妆才敢端出来。可你把几百个拿枪的往死里羞辱70天，你以为他们灰溜溜回去就老实了？这帮人手里是有家伙的，他们把温家宝那段讲平等讲自由的录音翻出来，甩到习近平脸上，等于公开给他这13年的路线定了罪。他们又在军委机关的提拔名单里用4-1的空军大胜，把中南海的调兵权死死卡在元老手里。一群被整够了被羞辱够了的拿枪人开始还手了，习近平这把军权已经彻底不听他使唤了。枪被夺走了，摆在他面前就2条路，一条认栽，把脖子洗干净，等着人家来收拾。可一个把这个国家攥在手里整整12年的人，他甘心吗？他不甘心。那就只剩第2条路，反扑。所以你看他这1个月出新书，往海外放风，一件接着一件，他气坏了。上个月月底的政治局会议上，他50多年的好朋友陈希，当时的中央党校校长职位就被人拿下去了。他在湖北的亲信王忠林位置也被关志欧给取代了。这等于当着全党全军的面昭告天下，习近平在人事上说了不算了。他要真是一尊陈希这种级别的心腹，谁动得了？谁敢动？陈希被撬走那几天，习近平的行程出现了反常的扭曲。老挝国家主席通伦6月2号就高调访华，6月4号到了北京，按外交礼数，习近平该第一时间出来握手合影。可这一回他黑着脸，一直拖到6月5号下午才出来举行欢迎仪式。北京官场的耳语传得很死，习近平就是因为陈希被撬，心里憋了天大的火，赌气好几天不肯见人。你说这叫什么事？他最该办的是把那个撬锁夺权逼退陈希的人送进秦城，可他办不到，只能拿外宾撒气，出本书证明我还在，跑趟山东摸摸麦子证明我还能外出离开北京，改改军报口径证明那场培训班是我的功劳，往海外放点风吓唬吓唬刚回去的军头。所有动作都在喊同一句话，我还活着，我还在位子上。可是政治这东西从来不看你嗓门多大，检验你是不是真老大，标准只有一条，当你的心腹被抓被送进秦城的时候，你能不能把他们捞回来，就拿这一条验验他的成色。去年10月17号9个军中高级将领被开除党籍军籍，移送军事检察机关。打头2个名字，军委副主席何卫东，军委政治工作部主任苗华
后头还跟着东部战区原司令林向阳一长串。这9个人是习近平亲自挑、亲自破格提上来的嫡系。从去年10月到今天，大半年过去了，这9个正躺在军事监狱里受审的自己人，他捞回来一个了吗？一个都没有。而那些撬走陈希、夺了他的兵权、办了他的嫡系的人，这会儿正坐在中南海，冷眼看着他，一句话都懒得说。中南海这帮人勾心斗角，把整个国家当私产分赃，咱们老百姓能抓住的就是自己和家人的这副好身子骨。普瑞堂这款玄宝黑参是大家最认、复购率最高的滋补极品，切片泡水也好，含服也好，一根能吃上1个礼拜，补益的功效您一上口就知道。现在给咱们频道观众的福利特别实在，每一单买满500美元，直接送您1整根高品质的玄宝黑参，而且上不封顶，多买多送。结账的时候记得输入咱们频道的专属优惠码 JF， 不光有优惠，还全球包邮，直接送到您家门口。购买链接就放在视频下方的置顶评论区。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信任。好，咱们接着说习近平这趟山东的救火戏。6月24号，习近平跑到山东德州，搞了个为期1天的考察。消息一出，网友先盯上了一个反常：习包去德州，蔡公公居然没陪同。前脚蓝海平刚被抓，后脚老习就往山东跑，这不是救火是什么？对，明眼人都看出来了，这趟德州游就是一场肉身护盘、销毁证据的救火行动。先说蔡奇为什么这回不赔了，因为他自己屁股底下也着火了。陈希被中央党校免职之后，6月6号，蔡奇在京城最铁的马仔，北京政协主席魏晓东，直接被中纪委的刘金国带走了。这会儿蔡奇正在京城里提心吊胆，忙着和王小红商量怎么收拾烂摊子，哪还有心思陪老习去山东演这出保命戏？那老习自己为什么非去山东不可？因为山东的地底下埋着他弟弟习远平最要命的一块命门。就在这趟山东行的6天前，6月18号，贵州能源集团的总经理蓝海平被查，手里攥着2个光伏大项目，加起来96个亿。光伏这门生意在中国是块谁都知道、谁都不敢说破的肥肉。表面上挂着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多干净多正能量，可这层绿油油的环保漆一刮开，底下做这门生意的10有8九都姓习。老习那个宝贝弟弟习远平头上就顶着个国际节能环保协会会长的红帽子，动动手指调拨的就是几百亿的财政补贴和大项目。蓝海平就是替习家在西南管这趟光伏黑金的账房先生，他手里这96个亿的国家工程绕过一层一层的白手套公司，最后落进了山东青岛一家上市公司的口袋，再从青岛的港口换成美金、欧元，一路运到境外。说白了，山东就是习家把黑钱洗白运出国门的总出口。到底有多少进了习近平自己的腰包，没人说得准，可少说也是10亿、20亿打底。而如今看守这条下水道的2个人，山东省长周乃祥已经被中纪委列进了调查名单，随时官宣拿下。山东省委书记林武也悬在半空。这俩人只要有一个顶不住刘金国的审讯，把习家的海外洗钱通道一五一十的抖出来，这盘棋就彻底输干净了。你想想老习现在的处境，他的枪前面说了早就不听使唤了，要是连这条输血的钱管子也被一刀切断，他就真成了任人宰割的废人。所以蓝海平前脚被抓，他后脚就火急火燎往山东赶。这哪是什么胸有成竹的视察，这是一趟救命的差事。他去山东是去当面跟林武、周乃祥结生死同盟的，那意思再明白不过，给我咬死口风，立刻动用你们手里的地方权力，把所有牵扯到习远平的账目连夜销毁，一丝痕迹都别留。我老习人还在这个位子上，只要你们不开口，我就保得住你们。同时这也是一场纸老虎式的恐吓，他要在中央电视台的镜头里大摇大摆摸麦穗，跟老乡拉家常，做给北京的胡锦涛、温家宝，山东是老子的地盘，
你们要是敢动山东，那就是逼我掀桌子。喜欢这期内容的朋友，麻烦您动动手指，点个赞，点个订阅，再点开小铃铛。您这一下就是帮江风世界冲破平台的限流，让更多还蒙在鼓里的人能看到这些他们看不到的真相。好，咱们下期节目再见。